出海啦！我们要到大象岩去啊！哦，凉哦，凉哦。没有汹涌的惊涛骇浪，流离千顷、碧波浩渺的汪洋中，有若沧海一林的我们，即使乘长风破浪前行，也只是泛起微微波光。山里归来的 MIT 台湾志，此行不谈山盟，却想效法海纳百川之气度，大自然拔山超海的力量，在天空很东海蓝的苍穹下，窥看漫长时空流转中，风和海协力形塑出世界独特少有的嶙峋怪石。除了人类的惊叹号，全世界俯冲飞行急如高铁的飞禽，千寻百觅选择落脚在附近奇岩上繁衍生息。而在这一片独一无二的碧水围栏下，绽放吐纳着一朵朵盛开的玫瑰。这里有海底的众神花园，有未经人工刻凿出的魅力海岸线，一头更久伫立的神兽，祈愿继续千年万年守卫在深澳湾。早安，今天天气太好了，艳阳高照啊，碧海蓝天，这样的好天气就是出游的好日子。但是我们今天不是要去登山，我们今天要出海。那我现在这个位置是在八斗子渔港旁的碧沙渔港，看到这么多游艇、娱乐船，就知道这是一个观光的渔港、观光的码头。那我们再回望一下，在远方的山上哦，有一些岩石哦，这过去我们就记录过，就是杠子寮炮台那个地方。制高点居高临下，可以看到整个碧沙渔港还有海岸线。那待会我们就是从这个渔港搭船出外海，沿途来欣赏这边非常美丽壮阔的海岸地形。听说有一只大象就站在海边啊，它在大象的旁边的海底有一座海底的玫瑰花园哦。听到这个花园就觉得是一个非常美丽的缤纷世界。那我们待会就在这边跟王教练碰头，搭了他的船到大象岩去找秘密的玫瑰花园。王教练早，早，麦导早。哇，今天天气真好啊，超好的，艳阳高照，风平浪静。我们都还没有出海，你已经下水过了。不是，因为来海边都很热，所以我已经一整个夏天几乎都是这样的装扮，每天在码头报到。在这种7、8月，几乎每天都是湿的身体，都是湿的，看得出来。看教练这么黑、这么壮的身体哦，就知道是常常要出海下水的。是，在东北角有一个那么漂亮的海岸线哈，夏天天气那么热哈，就到海里面泡水哈，降暑这样。所以像夏天这个季节啊，来到北海岸这边的话，是最适合出海去做一些旅游生态观察哦。对。这个东北角这1、2年比较夯的就是有我们这里的大象岩、酋长石。6、7、8月这一边有海上的很多，比如说 SUP 啊、独木舟啊、浮潜啊，甚至海底的生态观察。这个是我们东北角这里这1、2年最夯的一个水上活动。因为早期大家都认为说要玩水就去垦丁啊、绿岛、兰屿、小琉球啊，那其实东北角这里就非常的美丽，欢迎全国的民众来东北角旅游玩水。听到教练这样讲哦，真的整个人就兴奋起来了。因为开车过来的时候，看到海岸啊，真的是非常的蓝，天也非常的蓝，还有看到这么多的娱乐船啊、游艇，就觉得很兴奋啊所以我们待会就是搭教练的船从这边出海嘛。那我们今天目的要去哪里？今天的目的带你们到一个很神秘的地方。大家都知道象鼻岩大象石在哪里，可是，在象鼻岩大象石周边的海域，离岸不到30米的地方，就有一片海底的玫瑰花园。
哇，玫瑰花园！我刚刚听到这玫瑰花园，我就觉得很好奇，海底也有玫瑰花园？因为我们在潜水的过程中，我们会去取一个地名，因为路上有很多取地名。那一个区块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珊瑚礁群，只是说它的珊瑚的形状长得跟玫瑰花一样，而且是占所有的区域的2/3左右，所以我们才把它取名叫玫瑰花园。非常的期待啊！这是教练刚发现的新秘密景点哦。是，而且离水深3到5米，浮潜就看得到了。浮潜就可以看得到。对，还好。那我们今天应该是可以看到，我们今天是2艘船出去啊。对，2艘船出去，棒！我看到好像有一些伙伴要一起去。对，我们今天有帅哥美女，今天到那个潜点去做浮潜的那个海上活动，跟他们打个招呼。来，大家好。早，好，等一下麻烦你们了，照顾我们一下。OK， 加油啊！海上的达人啊，潜水达人，厉害。好，那我们蓄势待发哦，教练都已经一身劲装了，那我们待会就上船出发到大象岩这个地方。OK， 好，我们来寻找这美丽的玫瑰花园。看到海底的珊瑚礁的景色。那等一下你们的船尽量做平均哈。OK， 大家准备好了吗？好了，我们就出发了。Go， 出发！耶！出海了，我们要到大象岩去啊！从碧沙渔港出发，然后到大象岩去看那只非常美丽的大象，就站在东北角的海岸边呐。那我们就要出发了。凉哦！哇，好舒服哦！水啊，真的是漂亮！今天是海天一色啊，碧海蓝天，正是出海旅游哦，浮潜、划独木舟的好日子啊。因为今天的风感觉不是太大，当然还没出外海，那到外海浪也许大一点，不过看起来是风浪应该是蛮适合出海的哦。那待会我们就出这个碧沙渔港外，就是沿着东北角海岸哦，一路往大象岩那边前进，会到深澳海港那个地方，然后找到非常好的潜点，然后在那边浮潜，然后看这边美丽的海岸景观。MIT 台湾志行脚记录台湾16年，完成电视史上首创的山岳影像工程——中央山脉大纵走记录后，麦哥似乎已被定位在山行者的角色。只要海拔不超过3000公尺，就有观众急着催我们上山。其实麦哥也是浪里白条一族，钟情于碧波万顷的浪涌波翻间，颇有志在千里的壮阔胸襟。山里的日子早有耳闻，深澳湾这片面积不大的天然海岸线，未经人工雕琢，又拥有独一无二的自然地貌景观。尤其海上来的教练不断魅惑的玫瑰花园，让山里归来的麦哥海空齐发，几乎就要一跃而下。好，教练辛苦了。不会，刚刚有这个颠簸的那个海流。今天出海哦，海象其实非常好。你出碧沙渔港以后哦，整个看到海岸线是非常的美丽，而且可以遥望到基隆屿啊，就像海上的一只金鱼在那边游泳，然后沿着海岸线一直往大象岩前进了啊。教练，像你从事潜水大概多久了？差不多10多年了。10多年了。对，所以这一片海域里面的生态啊，包括哪里有鱼礁，哪里有沉船，我都一清二楚。甚至哪里有那个海底的珊瑚礁，我们都一直在开发这一些海底的一些景色这样。
所以不只是海面上的，水底下的教练都很清楚啊。对，对，其实也摸不完啦，因为海那么大，那我们所在的位置都只有一小区块。因为路上的我们眼睛一看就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所以在海里面的我们还要考虑到能见度不好或是海流，所以每次发现到一个新的潜点或是一个新的景观，我们都非常的兴奋因为那个都是非常难得找寻到的一个东西。这是来看台湾非常好的一种方式哦。对，搭船看我们台湾的海岸线，一般我们都是在海边看外海，所以有机会也可以来找船长，搭着他的船，他会带你看我们整个台湾东北角北部这个海岸线，它是非常壮观、非常值得看的。因为我们有看到远方的基隆山啊，然后这边的海蚀地形、夹角、湾澳，很多海岸地形人家从船上回看我们陆地那种感受完全不一样啊。所以我觉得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可以搭船、划独木舟啊，甚至出到比较安全的地方做一些浮潜或潜水这种活动，看不同的世界，真的是不一样的享受啊，很棒。潮境步育公园，这里水下的生态早期就很好，甚至我们前面这里也画了一个保育区，海底的珊瑚也是非常非常的漂亮。内湾的风景可以是东北角这里数一数二的一个天然的美景。台湾是一个海岛，所以我们不只有高山，还有非常美丽壮阔的海岸地形过了潮境以后，有一个睡美人的岩石这样躺着的美女，那她头部会随着角度变化出现不同的景观。那个头呢，看起来就像一个星星的头，可是船慢慢绕过来以后，变成一个印第安的酋长啊，那是深澳这边非常有名的酋长岩啊。那在过酋长岩以后，过来哇，就看到我们这一次要看到的目标就是大象岩啦，真的是一只巨大的大象，石头做成的大象，大自然雕塑出来的大象就站在这个海岸边啊，这可以说是世界级的景观真的非常像。那尤其是大象的鼻子，非常的明显，然后深入到海里面来吸这个海水。那现在大象岩上面，我们看到有很多的游客也站在这个上面啊，都来朝圣这个景点啊。所以这个景点我们必须把它好好的保护下来因为这种海蚀地形真的是世界级的景观啊！我相信如果把它推展到国外去，一定是大家非常喜爱、受欢迎的一个景点，而且交通真的很方便，可以在陆地上那边看，那也可以搭船出来从海上看，更像一只大象。尤其它那个长长的鼻子真的非常的生动。那如果喜欢海上运动的呢，你也可以划独木舟。划独木舟沿着海岸线过来，也是一个非常棒的选择。那我们今天看到像阳光普照，所以这个海水非常清澈，所以待会就很想说赶快跳到水里面看一下海底的世界到底是怎么样。教练，终于看到大象了！大象了，这是我们那个东北角最漂亮一个地质，比野柳那个地质公园还要夯的一个叫大象石。为什么我叫大象石？因为我是从海里面看它的，是一整只大象。如果你是从岸边看下来，就只有看到大象的鼻子，所以他们叫象鼻岩。是这样来的，不同角度看到就有不同的称呼啊。那其实，在东北角这里，我们除了这些游艇，还有一些海钓船甚至深澳湾里面的一些那个海钓业者，都有带在这个海上观光旅游，带观光客来这里，可以欣赏海洋地质这样。所以在这个海上活动有非常多的方式可以来玩。所以像海岸线边浮潜的话，安全性怎么样？都 OK， 都很好。你除了不要东北季风或是东风比较强的情况下，这个海域是很安全的。现在这里的深度差不多有20几米，因为它是属于断层的阶梯式的。那如果我们靠近一点那个海盐洞那个石头洞那一边的话，那个鼻子那个位置那里就很浅，差不多5、6米。然后左手边这里就有一个很漂亮的浅滩的平台，可以从这里游出来，就来到这一边就可以来这里玩水。那我们今天因为来不是假日，如果今天来是礼拜6、礼拜天，这里满满的都是独木舟跟那个浮潜的，还有那个 SUP 立桨，全部通通在这里很热闹很热闹，很热闹。我想水上活动跟我们登山活动都一样就是最重要的是安全安全第一。对。所以我们来到这边玩的话，还是找像教练这样专业的人员来带你来玩，我觉得安全性会高，因为
教练对这边的地形啊、海象或甚至是水底的环境哦，都一清二楚。对对，所以我们最好还是有找专业的人、专业的教练来带。那你自己能力提升了，你自己来玩也都 OK。也 OK。那教练，你说的神秘的玫瑰花园到了吗？快要到了，我们等一下拐个弯，转个角就到了。哦，我们拐个弯赶就到了快来期待一下。反正我们刚刚从露营到现在也很热了，我对们现在很期待赶快到水里面去看到另外一面，也呈现给观众说这个深澳这一边有这么漂亮的海底美景啊！希望大家都来这边游玩。这个是世界级的景观哦，在深澳这个地方有很多的湾澳夹角啊，还有一些海蚀地形哦，真的很值得来看。然后我们要把这个环境照顾好，把它保留下来，让世界人都来这边来促进我们台湾的观光，对，促进国内的观光，还有国外的观光旅游。那我们待会就要离开水面，我们要下到海里面去看一下海底的世界哦。